今仔日牧师要来甲咱见证哦，伊所见证的题目是应用圣经。给大家平安，请大家记得，主啊，感谢你，你引导我们今日到你的圣殿来敬拜你。主啊，我感谢你，因为当我今日到这圣殿的时，阮知阮是受你接纳的子民，阮是受你祝福的子民，阮也是你所欢喜的子民。主啊，我为着这来感谢你。也愿你安静我的心，保守外面的交叉。愿你予我的心门向你而来打开，来领受你要对我所讲的，以到特别的性命。第来记了下卷5章第1节到14节，这是伫所罗门。伊伫遐来将上帝的圣殿起造完成了后，伊伫遐来对伫济人所讲的话。伫这个中间，咱来看见，所罗门在起造圣殿，并不是真简单。特别当咱来看见，伫早时迄种伫济这的现代机械欠缺下面。要运这个材料，要伫遐来起造这个真大间的厝，随上拢无简单。咱嘛再来看见，所罗门王伊伫遐来起造圣殿，毋是只有靠伊一个人的气力。随上咱来对伫历代志上关第20几章开始，咱就简单来看见，伊的老爸大卫王。本来是想要为着邀我上帝伫遐来起造圣殿，毋过却因为伊留真济人的话，上帝无允准。伫无允准的下面，大卫只好为着伊的囝所罗门伫遐来备办这个材料，无论是金、银，还是济需要伫遐来用的，伊拢伫遐来备办，了后来互所罗门伫遐来起造这间圣殿。伫现今的教会，咱嘛今来看见，虽上有真济是济，有真济是遮个前人伫遐来备办，后人伫遐来起造，真济是真头前的人，遮前辈因伫遐来备办遮个物件，了备办济，互人伫时间到的时，会当来起造圣殿。我相信，咱这间真水的礼拜堂，咱若对伫网络，咱就会当知影，咱教会已经诚侪遮会来到必定爱打卡的所在啦。一定爱去上，虽然有的人技术无介好，毋过伊讲，我就是有来到伫这个所在，来到基顶，来到以后，无翕这张相片，绝对是无来过以后。随上，当咱来看见遮个，当咱来到地下室的历史馆来看见咱以后教会过去的历史，那安尼，我嘛要邀请咱做伙伫遐来仰望咱以后未来的历史。一间圣殿，毋是因为伊大间，足侪人要打卡。所以就会当成做一间荣耀的圣殿。一个圣殿嘛是亲像拄开始慢慢医生来起造打到礼拜堂，世界间啊无偌大间，就袂得到荣耀。所以像今仔日要跟咱三个弟来分享，就是咱要怎样通过圣殿，伫遐来请做。一个会当互上帝的荣光来兑现的一个教会。圣殿、礼拜堂、教会，袂因为起造偌尔大，迄个荣光就会互看见。圣殿嘛袂因。因为起造偌大，所以就永远存留。
当咱来看见伫以色列人因所起造的两个圣殿，咱就会点来看见，这个圣殿到伫现今只有剩一片墙，甚至是西边的墙，嘛是真正真出名的靠墙。真济人伫迄个所在咧靠赖上帝，伫遐咧甲上帝祈求，是安怎我会安尼？是安怎我的国家会造成即种的情形？今日我要对三个部分甲咱大家来分享。第一个，圣殿是因为伊的构造，伊内底的物件伫遐来应跟上帝。伫早前的圣殿，伊有上基本的一寡的构造。第一个是伫上内底的至圣所，只有放约柜的所在。只有放约柜迄个所在，约柜伫当时是代表上帝的临在，所以当约柜若到伫什么所在时，时常咱看见伫圣经中间，你看见因就伫遐来开名，伫迄个所在，若有正常伫遐的名字约柜的，那安尼迄个所在就来得到祝福。接续落来是圣所，是祭司伫遐来献祭的所在。伫迄个所在，互人的心得到平静，互人的罪得到气度，互人会当伫遐来知影，伊已经是上帝的面前是一个无罪人。搁接续较外围叫做查某人年，伫当时的文化下面，男女有别，所以有查某人年，伫迄个所在。有济济咧准备祭祀，包括伫遐来准备要烧香的香台等等遐个所在。了搁较外围就是查某人年，查某人年咱对即个名就知影，迄是女的伫迄个所在。了后搁有未满12岁的查某囡仔，嘛需要伫迄个所在，袂当进入到伫查某人年。上外围叫做外邦人年。外邦人面，咱对迄个名就知影讲，那毋是以色列人，无论你是先人，无论你是查甫的，你袂当进入到伫其他所在，你只有会当踮伫迄个上外围的所在。迄个上外围的外邦人面，嘛是耶稣伫咱今日的第二处的第二位的经文，耶稣去到的所在，伫遐有济济人，伫遐咧买，也会要献祭的精神。有济济人伫遐要来换，要奉献的金钱，所以伫迄个所在，你会感觉无啥像圣殿，较像是菜市啊。毋过伫迄个所在，嘛有济济遐的外邦人，因为迄个所在，伫遐来感受着因悠远受着上帝的祝福。那安尼，如今教会建立了。开始咧考虑的是考虑着各方面的需求。伫我即几回来甲咱基后教会，除了咱即个主堂以外，我看见的，咱有历史馆，咱有副堂，咱有祈祷室，有亲子室，咱嘛有多功能的教室。伫一楼所在嘛有餐厅，嘛有伫遐看见真济。甲看就感觉足香，下遐的咖啡煮咖啡的气度。咱伫几年前嘛买到伫咱我的倒手边的所在，伫遐5万会当互人来到即个所在，伫遐来灵修，来得到上帝的启示。所以说，当咱来看到遮的构造的时阵，咱会发现现今的教会。无亲像伫早前的圣殿，用人伫遐来做分别，开始咱伫遐来用年龄、知识阶层，甚至是遮的族群会无共款。咱5万个就是要通过遮的人，因拢有因所属的所在，伫遐来互教会成做一个会当延光的所在。一间延光的教会。是需要顾及所有的人的需求，嘛，互每一个人当伊进入到这间教会了后，
伊感觉即间教会有伊会当安稳踮伫遐来祈祷，也是做任何活动的所在。那安尼，现在作者会当看见即个教会的荣耀，那安尼对圣殿的变迁，咱嘛会当看见伊的荣耀。圣殿伫上早前叫做会幕。 伫暗尾有固定的时阵，伫咧山顶动的时，叫做会幕。当咱来咧看圣经的时阵，对伫出埃及记，对伫以色列人伫旷野的时代，伫士师的时代，甚至到伫王国时代的第一任的国王扫罗，第二任的国王大卫，拢是用会幕伫遐来诚侪因敬拜的所在。这个会幕。 会当山顶动，通过遮个祭司利未人，因伫遐来将遮个会幕山顶动，所以当因咧出来即个的时，因行到过了后跳过，因就伫遐来起造即个会幕，将会幕伫遐来搭起来，伫遐来敬拜上帝。到伫旷野时阵嘛是共款，一直到伫士师的时代，到伫王国的时代。 因拢用安尼来表示上帝甲因三个力量。一直到伫所罗门王伫遐来去造圣殿，所罗门王伊伫差不多主前960年来起造完成。伫历史上，甲叫做第一圣殿，因为伊是第一摆起造的。这个圣殿伫主前587年。 伫巴比伦王年522世来进攻以色列了后，这个圣殿受到毁坏。一直到第537年，当波斯王古列伫遐来拍赢巴比伦王，打败因的时，了后，伊得到上帝的感动，伊伫遐来放声，以色列人讲：你会使转去耶路撒冷。 恁会使转去耶路撒冷来重新起造恁的圣殿。当这以色列人抱着满腹的欢喜，当伊家己耶路撒冷开始起造圣殿的时，因拄着济无顺利。地条虽然因对伫主前537年就去倒去，毋过却到伫515年，才伫遐来起造完成。这个圣殿有动较久。 对于主前510几年，就开始伫完成。了后，到伫主前37年，当时的大希律王，伊为着要伫遐来互犹太人欢喜，所以将这个耶路撒冷的这个圣殿本来无介大，毋过安怎？伊用非常济的钱，伫遐来将耶路撒冷的圣殿给起造到非常的大。 当伊起造这个非常大的时，咱就来看见的，迄个就是耶稣时代的圣殿，嘛是咱今仔第二处的经文耶稣去迄个所在。真可惜的是，这个非常水，可能是伫以色列人的历史的中间上水上大的圣殿，伊维持的时间差不多100年左右。到伫主后70年，当罗马人攻入耶路撒冷的时， 这个圣殿受烧而歹，到今无搁重起。今仔日，咱会当看见，伫旧约的圣殿，无论是通过会幕，也是第一圣殿，也是第二圣殿，其实因拢有因阶段性的任务，是因嘛伫遐完成。会幕好山顶动。 所以，当因伫出埃及，也是伫旷野漂流的时阵，拢会当伫遐来请做因真好，会当敬拜上帝所在。伫第一圣殿起造的时，咱看见是所罗门王的时代，嘛是整个以色列人因上强上勇的时代。伫迄个时阵，伫遐来起造圣殿，伫遐来感谢上帝，互因的国家伫遐来请做一个这样丰盛的国家。 第二圣殿是起造伫因受掠的时阵，是起造伫因亡国的时阵。毋过第二圣殿伊的任务
就是互以色列人因起来看见，虽然国家伫遐个灭亡，虽然人民受掠到其他所在，毋过因犹原毋忘上帝犹原甲因相甲伫地。当因搁一摆起来看见即个第二圣殿的时，就要看见毋忘，要看见上帝，要看见上帝甲因相甲伫地。咱基督教会对面仔医生来建立医馆了后，来起造当到礼拜堂，是因为看见当时的人伫身体甲心灵顶面的需求，需要来医治。咱看见咱早前的礼拜堂，通过李牧师，通过周水长老，通过伫1935年巴特勒牧师伫遐来起造。嘛完成该单线的任务，到伫现今，咱现有即间真水的礼拜堂，嘛有侪侪个人会关心下面伫遐来完成。咱今来看见，每一个教会，每一个礼拜堂，伫伊个变迁的中间，拢有伊荣耀的所在，有伊人民人，所以得到荣耀。因为继续传承，所以得到荣耀。你伫咱的教会来讲，当咱完成即间遮水的礼拜堂的时，咱需要在思考的是，咱要怎样，互咱即间遮水的礼拜堂会当继续得到荣耀。那安尼，咱就需要对圣殿的公平来看，最少圣殿的公平，咱嘛会当对上圣殿的公平。来看见这间圣殿的荣耀。圣殿是敬拜上帝、甲献祭的所在。伫以色列人因有真济的祭祀，有烧化祭、有素祭、有赎罪祭、有平安祭。当你若有啥物款的问题时，你就爱伫遐来做遮个，随常敢若现今的即民间信仰小可有类似，因将因无共款。的需求，伫遐来排列出来，了后来做献祭，来请求毋望会当得到平安，得到赎罪，会当来表示伊的感谢等等。历历来记了上元下元第6章12节到42节，这是所罗门王当伊伫遐来奉献圣殿的时阵的祈祷文。这个祈祷文真特别，除了感谢上帝以外，伊列着至少有4种，请上帝伫遐来怜悯。第一个就是，当人若毋是故意犯罪时，请上帝来赦免。当遐的外邦人若来到圣殿的时，请上帝伫遐来接纳伊。当战争来临的时，求上帝伫遐来保守。当战争万一若失败的时，求上帝伫遐来看顾遐个受掠的人。伫真4种的内底，其实伊就是咧请求上帝、怜悯人、赦免人、接纳人，以及伊要表达的就是上帝甲咱相甲伫地。这就是圣殿的公义，这就是伫当时圣殿伫遐来互人日记，你有罪，毋过上帝要怜悯甲赦免。当你若感受到你是亲像一个外邦人，毋是哪底人的时，当你进入圣殿的时，要互你感受到的就是你是一个受接纳的人，无论你对哪个人。更较重要的是，当你进入到这个圣殿的时，要互你感受到上帝甲你相甲伫地，上帝甲你相甲伫地，要互你得到祝福。上帝甲你相甲伫地，要互你所遇到的代志。无论是好是歹，拢有伊的旨意。也上帝要将遐个好的继续拉天，要将歹的通过伊的能力，伫遐来转换过来。就是安尼。我讲着咱基督教会有遮个结构，遮个教舍。咱教会嘛经过至少是2摆的改革。那安尼，
打到礼拜堂，就表现出灵敏甲听。1935年起做下个礼拜堂，我想咱应该会当甲讲做是一种的传承。那安尼，2013年来起做完成献堂的现今的礼拜堂，咱要互伊伫遐来发挥新款的功用。伫网络顶面有听到李牧师伊咧分享，伊咧讲着，咱的教会有15间的教室。伫昨较早来，嘛有去看咱每一个教室，看见咱为着儿童名，还是其他的部分所设置的，是真讲是我目前看见非常完整、非常焦长的一个礼拜堂。当咱看见这个所在的需要，当咱看见有济只的无闲的父母，因无法度来照顾囡仔。所以，咱通过儿童名，一方面通过所谓的照顾，毋过咱却会宣扬上帝的名。伫昨虽然要去参加学生团体的时阵，较晚落去营业结束，毋过对中现场了会随我知影，伫遐咱有济只的毋是会友的囡仔来到伫学生团体。咱开始将福音的种子压落伫伊的顶面。虽然咱毋知当时要开有诶结果，毋过我相信一定会有迄结果。因为用我伫美国宣教的经验，我有看见济人伫几年以后伫遐来信主，有济人当来伫台湾了后，因开始去教会，当因信主。去教会，也是来接受洗礼时，因想到就是，当时阮伫美国读册的时阵，通过什么人的介绍，伫遐来认捌到这个上帝。阮无因为安尼而来感觉骄傲，毋过阮会因为安尼，互阮感受到，阮伫美国的打拼，毋是无有价值，只是迄个时间要袂到。所以，咱的教会起做遮尔大间，遮尔细，我相信通过遮个，咱要伫遐同介绍。我相信通过咱是第一间的教会，基督教会第一间的教会，咱通过地下室的书馆，咱要伫遐来宣扬，我要成为第一个，毋是只学伫156年前，我要成为第一个。是因为阮有领受着上帝的听，阮伫遮大声领受，阮要继续伫遐来宣扬。以后这个所在是一个观光地区，今仔日毋知要入来偌济人，我是毋知影。本来是今仔日刚落山，就要转去，毋过想的，我确定车毋会开出去无。所以得到教会长老的所意，所以我因后壁可以带离这个所在。今仔日要办年会，毋知有偌济人要用来从入来伫咱之后这个所在。我相信咱的教会伫这个所在，嘛会诚济人爱打卡的所在。阮昨下伫老先，对头仔门看落去，有济人拢伫遐咧翕相，甚至暗嘛还佫有人伫遐咧翕。观光的教会，毋是只有咧互人看见一条水个礼拜堂。观光地方的教会，随上咱政家有责任，互人通过看见这间遮水的教会，通过教育的书馆，伫遐来甲因介绍这间教会成立的缘由，了后，互因看见上帝的听伫这个所在。观光的观就是咧看，我毋茫下一回。当遮的人进入到伫咱之后，因所看见的，毋但看见即间遮水的多得水的礼拜堂，因嘛看见上帝伫即个所在，上帝伫台湾即个所在，上帝伫全世界的所在，拢去看互伊所创造的主名。结论来讲，一间荣耀的圣殿。毋是因为内底有偌济人，
一间营销的圣殿，毋是因为伊起偌济的钱，一间营销圣殿嘛毋是伊有偌长的历史，一间营销圣殿是因为伊会顾及所有的人。那呢，牧师咧盼望的，是会当通过咱教会遮的设施、遮的构造、咱所起造遮的教室，通过咱发挥遮的功能，互人看见上帝。我嘛盼望咱会当找出每一个人会当服侍上帝的所在，互咱每一个人拢诚侪会当服侍上帝的圣殿。我嘛盼望伫教会新设立了后，咱会当共同找出一个咱的阶段性的使命，互咱伫敬堂了后，咱知影怎样好好伫遐来使用上帝所赏赐，互咱即个宝贵的所在。当教会发挥功能，会友伫遐来奉献能力来服侍，教会来完成阶段性的使命的时阵，我相信咱就要成做一间阳光的教会，是有上帝临在的教会。也愿咱每一个人共同来努力，互咱的教会成做一间阳光的教会。请咱一起来祷。主啊，上帝，你面前，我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有份参与伫教会的服侍。感谢你，互阮伫一间伫台湾基督教会上早的教会，伫即个所在来享受主你的恩典。主愿意阮伫遐来清楚知影，你的恩典是白白赏赐互阮的，也愿阮学习即款的精神，阮也愿意将即款的恩赐来白白来宣扬，互遐的竟然来到地基督教会的人。但愿你的心踮伫阮的中间，但愿你互阮的教会是一个充满你的荣光的教会。愿你帮助阮，愿你继续引导阮，愿你也来启示阮，互阮知影阮要怎样做，也阮要将这所有的完全交托你的手，我要将阮的一切来奉献予你，诚做你圣教的会。愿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的圣名。